大家好，我现在要去湖州了，叫俺老公把我送到公交站牌上。那你叫你晚2天走，你不走？我这就这2天嘛。我一想干啥子，我立刻马上就得去干。我要等俺老公最少得等3天，所以说我不愿意等了。我现在坐公交车去俺那宁波市的高铁站，坐高铁过去。又非得叫我坐地铁嘞，我的行李有点多，然后去坐地铁去。现在俺到了地铁站，俺老公说的公交车半个小时来一趟，他怕我晚了迟到了，再耽误赶车了，所以说现在俺过来坐地铁，地铁比较快一点。走了哈，慢一点，到了呢。哎呀，放心吧，丢不了。去了，给你打电话。给家里打电话。走了，给这等地铁。好，马上进站。我现在已经3年没有坐过地铁了，4年了。俺妹妹一直给我发信息，怕我坐丢了。现在坐地铁的人还是不少嘞。到下一站都要到鼓楼站了，我要换乘2号线了。站起来等着。我现在下了地铁了，我的天了，居然有人偷东西！我旁边搁了我跟俺朋友带的洗发水丢了，我的天爷了！我得去找找去。这上哪找啊？我天哪！我要来这个地方问一下，找不着问一下。我又回来坐了3站，终于找到了。哎呀，现在还有半个小时，赶快去赶高铁去。到了宁波高铁站了，进去。我来到高铁站是9点55分，我是10点15的高铁，我把那个票退了。我以为我赶不及嘞，然后赶急了，所以说没有来得及坐那一班。我现在坐的是12点08的高铁，到下午1点半，硬生生的又多等2小时给这个地方。本来为了赶高铁，如果真是都这一套洗发水，倒无所谓了，100多块钱。但是主要是我这洗发水里面我又放了这么多酵素，这酵素可是加到一块差不多有1000多块钱的东西，我肯定得找。一张车票才多少了？所以说刚才退票的时候扣了20块钱手续费，找到了这么多东西。拿我东西这个人哈，他就是下了车之后，他发现他拿错东西了，搞笑不搞笑？那不是你的东西，你都不认识吗？他下了车之后，把我的东西又放到就是这个地铁的工作人员那个地儿了，所以说他们一联系我都找到了，但是给我带来了多大的麻烦！哎，我给大家看看火车站的人多不多哈？看见没？那边坐火车的比较多，坐高铁的没有几个人。以前来火车站找不着座位，但是现在想坐哪坐哪。现在11点52，开始检票了，排队进站。人家比我积极，已经排这么长了。是刷身份证进站，我在5侧，没多远。下楼梯都是5车，从这个点进。11。仰望蔚蓝的天空，张开苍劲的双臂，过往如云烟都杭州站，我的下一站都到了。到站，下车。福州站，出站还需要核酸检测码、行程码，排队给这。我现在要坐一个公交车，坐公交车都到地方了，现在过来扫个码。55路，哎呀，要走了吗？这是，赶快！我坐这个公交坐的，我感觉我回到了10年前。我现在到了，俺朋友也接住我了。好，上车，过来做个核酸。了，到地方喽。我现在到地方了，俺朋友给我找了个房间，还怪好嘞，卫生间啥都有，挺方便的，空调啥都有，看见没？啊，歇会儿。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吧，咱们大家记得点赞、评论加关注哟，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